Hello，依然是我，然后依然是自拍杆加冷漠脸上线。现在已经很晚了，凌晨两三点了吧，大概。然后我眼睛上这个不是黑眼圈，你们不要误会，是今天的妆，然后有一点花了。这几天都过得挺疲倦的，挺累的，因为后面的时间安排太紧密了。然后我现在嗓子有一点哑，希望你们不要嫌弃我。然后本周六就是我们三人成军的第二期，主题童年，每个人都有童年。我的童年离我稍微有一点遥远，不过我觉得我还是可以好好的演绎这一个主题。然后想知道更多的看点，就要锁定浙江卫视本周六晚《燃烧吧少年》。哎，这个不是应该放到后面说吗？没关系。我童年发生了很多趣事，但是最让我觉得好玩的就是我小时候特别调皮，然后每次我下楼的时候，我都会一个一个去敲我邻居的房门，然后从楼上敲到楼底，然后后来被我妈发现了，然后被我妈暴打了一顿。然后从此以后再也不敢干这个事情了。其实我觉得童年很多东西都可以当做很有趣的发生，因为年少的时候，真的很多事情你都会觉得很有趣。说到最近有一件事情，就是凡凡的手烧伤了，这让我们都非常的担心他，而且最近的训练那么的紧密。然后从现在来看，他手的恢复情况其实还不错，但是我觉得还是依然要提醒大家注意身体，然后注意保护自己。还有现在天气真的越来越冷，太容易感冒，大家一定要爱护好自己，照顾好自己。还有你们发来的问候和话语，我都有看，我都有收到，谢谢你们。虽然不能一一回复，但是心里面感谢你的支持，然后我会更努力的。关于我自己的状态，其实我想说的是，既然已经到了另外一个队伍，那我一定会调整好我自己的状态，然后不断的再去进步，因为那才是真正的我。我不会让你们失望的，会让你们看到一个全新的我。光哥，光哥不要跑，光哥，光哥，这是光哥，是不是很可爱？超可爱。然后这是泽西，Yeah，Yeah，what's up, man？大家都好冷漠的样子，因为现在真的实在是太晚了，所以今天就暂时到这里了。老时间，统一收看，本周六晚，《燃烧吧少年》浙江卫视，10点，不见不散，拜拜。